首先来看今夜最新消息呢，就是台北市士林区在晚间的7:41无预警的大停电。那么由于高压线路跳脱，造成了包括士林跟社子地区有多达超过了2.9万户停电，路口号志跟路灯也全部都不亮，主要呢是到晚间8:50之后才全部的复电。我们交给记者周荣轩。好，主播观众，从画面上可以看到警察站在路口指挥交通，因为路上有些号志灯都没有亮，不过路边已经有不少店家灯是已经亮了。就在今天晚上7:41左右，台北市士林区延平北路5段到8段之间，包含了社子岛一带，突然无预警的大停电，不只是住家店面全部陷入一片的漆黑，就连路口的号志灯和路灯也都不会亮。而根据了解，是因为社子特高压线的路线跳脱，影响到社子以及士林变电所，造成社子地区大约有29,000多户停电，还有民众当时是受困在电梯里，所幸在消防人员的协助之下顺利脱困了。而台电接获通报，也马上进行抢修，直到刚刚8:50左右已经全数复电。以上是为您掌握的最新消息，再把时间镜头交还棚内。澎湖6号码头发生公安死亡意外，货轮停靠港边，正在卸货，直接撞上了货轮船长，船长送医不治。驾驶工程是因为牙叉上堆积了货物挡住他的视线，才会没有注意到站在前方的船长。厂区内一名男子倒卧在地，意识不清，救护人员赶紧实施急救。不停按压胸口，男子依旧没有反应，救护车到场，赶紧将人送上担架到医院抢救。有听传闻说，是因为堆高机堆的货物太高，阻挡到视线，然后他撞到货物撞到船长的时候是对驾驶不知道的，对，所以才会发生碾过去的事件。这起公安意外发生在澎湖县龙门尖山港码头。20号清晨，一艘货轮在卸货时，负责堆卸货品的堆高机不慎撞击站在前方的郑姓船长，导致严重的内出血，送医抢救后仍然宣告不治。根据警方调查，堆高机的驾驶没有酒驾，他说是因为被牙叉上堆积的货物挡住视线，才会不小心酿祸。我本身会觉得危险，对。因为堆高机他们在驾驶这方面都速度都蛮快的，只要进来这厂区开车的话速度都一定会放慢，但是看到堆高机都一定会闪远远的，因为他们都常常堆的货物这样。对对对，就越怕危险，所以就会闪，他们不会离他们近。堆高机堆了满满货物，影响驾驶视线，没注意到前方有人经过，酿成憾事，驾驶被警方依过失致死罪送办。 TVBS 新闻城郑澎湖报道。国际焦点再来关注的是乌俄战争持续的呢，在双方巴赫姆特这边持续激战，不过在乌军顽强的抵抗之下，俄军现在攻击力道开始减弱，而且呢开始弃攻转守。瓦格纳佣兵团喊话5月中旬之前要再招募30,000名新兵，而且把触角甚至伸向了校园，要跟俄国正规军展开抢人大赛。请问来乌克兰士兵躲在树林里，背后来自敌人的枪响没停过，连躲在防空洞都可以听到不间断的炮击声。майже же постійно вночі теж ближче до ранку є там коридор тиші。另一边，乌军坦克从早上就开始在路上扫荡瓦格纳军团，这些都是巴赫姆特前线日常。乌军在车上聊天话题全是俄军用了哪些武器，还可以如何给他们致命一击。Holy fuck! It fucking hit the goddamn plane!打下俄军飞机的一瞬间，乌克兰士气大振。现在更有士兵向媒体透露，俄军前线攻势好像变弱了。Russia appears to be on the defense right now. Last week, the enemy was furiously attacking. I'm quoting the Ukrainian soldier, and the attacks were of a maximum nature.He goes on to say it exhausted the enemy, and indeed, as of yesterday and today, the intensity of artillery fire has decreased.
俄军转攻为首，传出就是因为在乌东打前锋的佣兵瓦格纳集团打缺兵。创始人普里格金表示，在五月中旬前要增加30,000名新战士，而且瓦格纳已经在俄罗斯42个城市开设招募中心，每天要招募500到800人，努力补足前线人力缺口。Yevgeny Prigozhin, the head of the Wagner Group, is now putting out his tentacles into the school system in Russia. So a lot of the 30,000 might very well come from those who are just turning 18. So it's going to be interesting to see how he actually competes with the Russian army, the regular Russian army.专家认为，瓦格纳大力招兵买马，不过俄军最近在前线伤亡惨重，瓦格纳想顺利募到30,000名新兵恐怕有难度。Get a load of this. They are taking the wounded to the border. They are waiting there at the border to be let back into Russia. But they're simply dying from blood loss because they're waiting so long. What do you mean? There shouldn't be anything blocking their way back to Russia. 俄军士兵还流出一段对话，显示俄罗斯已经连自己国内伤兵都顾不好，前线更是一团乱。But in this particular case, there is a possibility that the Ukrainians could pull something like this off. I think it's a bit too early to say that that's for sure the situation. 在瓦格纳的新兵加入前，乌军有望守住巴赫姆特，再加上西方的军援，马上就快要送到。Testowana w twardych warunkach wojny na Ukrainie, tą bronią naszymi grotami posługują się żołnierze ukraińscy broniący swojej ojczyzny przed rosyjską agresją.波兰总统亲自视察军火工厂，还加码送上米格29战机。O poskytnutí MiG-29 a časti systému protivzdušnej obrany kúp na Ukrajinu. 波兰跟斯洛伐克两个北约成员国都有动作，但俄罗斯放话说，西方国家感觉只是在清理不要的军备，而且这些武器都会被俄军销毁。Разумеется, что в ходе специальной военной операции вся эта техника будет подлежать уничтожению. 不过不止战机，加拿大承诺捐赠的豹二坦克也已经送上飞机，准备运往乌克兰的战火最前线。Look, most of this war right now is being fought by infantry and artillery, but it's symbolic, and every piece of equipment that Ukraine can get will help. 乌东战场陷入僵局，也许等到西方装备跟训练部队投入作战，乌军有机会改变现有战况。TVBS 新闻综合报道。俄罗斯总统普京在跟习近平会面之前突然演出一段大惊奇，他高调的造访克里米亚跟被俄军占领的马里乌波尔，不过为了自身安全是摸黑前往访问，结果就被乌克兰酸说跟小偷一样。而在马里乌波尔，普京还造访被俄军轰炸已经整修完毕的剧院，显得格外讽刺。俄罗斯总统普京在夜晚开车爬爬灶，但他行驶的地点却不在俄罗斯。A Kremlin camera filmed the leader driving a car into the outskirts of Mariupol. 国际刑事法院才刚对他发布通缉，但他仿佛没事一般挺进俄战区马里乌波尔视察。影片中，普京硬是摸黑看雕像，之后又来到公寓前和官员讨论重建，并与居民近距离互动。даже вообще не ожидал, можно с вами хотя бы поздороваться. 这里的住户似乎很意外普京现身。мы только по телевизору вас сколько раз видели.Чего так надо же начинать знакомиться поближе. 民众纷纷涌上前表达谢意，镜头前的普京也看得出龙心大悦，一脸眉开眼笑。尽管当时夜已深，一行人还是坚持入内参观，想了解公寓的格局。讽刺的是，这个普京夸口要重建的城市，实际上就是毁在他的手中。乌克兰民众气得牙痒痒，不断咒骂普京。One lawmaker who said questioned why Putin had to go there and visit by nighttime. Was he afraid? Another person saying, you know, he wished that the Ukrainians had hit Putin during his visit with those long-range rockets, the HIMARS.
乌克兰国防部还在推特酸普京用夜晚当掩护，行为就像小偷。还有乌克兰民众说，普京感觉像重返犯罪现场的连环杀手，行径令人发指。而这段普京坐在重建剧院椅子的画面，等于是在伤口撒盐。因为去年俄罗斯无视剧院前后用俄文写上有小孩几个大字，还是照红不误，当时一口气酿成上百人死亡。Everyone start screaming that theater is on fire, so we should run. And we running, but Russians bombed it. So we running from the theater, and bombs was like this. 为了搜集俄军犯罪证据，乌克兰利用科技和幸存者证词还原剧院的情形。Коли зайшов всередину, то там ось те, що я раніше все фоткав, оці всі.Такі, таку аристократичний, я не знаю, дизайн ось цей. Там всього цього видно не було, просто все ніби було зроблено з людей. 希望未来加快对俄军定罪。不止访问马里乌波尔，普京还现身克里米亚。俄国趁机大内宣，并找来年轻人举行回归九周年庆典。另外，为了强调俄军内部没有内讧，先前曾被调动职位的两大指挥官也联袂现身南部边界的城市罗斯托夫州，一起向普京报告战况。普京想当现代沙皇的野心再次摊在阳光，外面曝光一份机密文件，显示俄罗斯也对摩尔多瓦心怀不轨。It's just one element in a sinister secret Russian intelligence document obtained by CNN, systematically laying out ways to bring down the nation's Western-leaning leaders.CNN 报道，这份名为俄罗斯联邦在摩尔多瓦的战略目标拟定出十年计划，短期包含让摩尔多瓦更依赖俄国天然气并制造社会冲突，中期则是反对摩尔多瓦与北约合作，长期则是形成对北约的负面态度，避免该国向西方靠拢。不过克里姆林宫说，一切都是子虚乌有。 So one of the best ways that we can help physically protect Moldova from harm is to ensure the Ukrainians are able to defend themselves.西方国家也加紧协助乌克兰重建，基辅近郊伊尔平一处公寓大楼目前已恢复过往的样貌。Тепер ми потихеньку будемо повертатися додому, вивити свій ремонт, відбудовувати свої квартири і повертатися додому, тому що вже хочеться. 但这可能只是少数案例，因为统计显示，俄罗斯一年来攻击乌克兰次数多达40000次以上，并导致150000户以上的民宅受损。对于波及无辜百姓，普京到现在仍是双手一摊，毫无认错打算。体育新闻综合报道。大陆国家主席习近平周一傍晚搭专机抵达莫斯科，随即跟普京举行一对一的会谈。晚宴呢，还触及了乌克兰战事。那么，习近平这一次到访是要显现中俄战略合作，一起对抗美国。主要是美国呢，在俄乌战场上还真的是发现了疑似大量的中国弹药。那么，中国大陆呢，是不是摆明的就是在协助俄罗斯呢？还有，中国会不会答应军援俄罗斯这些问题？专家认为，普京有可能战败，而北京就不想跟输家打交道。俄乌开战后，大陆国家主席习近平首度踏进俄罗斯，和老朋友普京面对面。周一先吃晚宴，周二正式会谈。这趟行程，双方早就大力宣传。Two leaders published articles written for audiences in each other's countries. 普京的文章由人民日报发表，说中俄关系造就全球稳定，其他国家侵犯利益不会得逞。而习近平在俄罗斯报署名发文，强调两国是全面战略合作伙伴。中俄之间的合作呢，它不仅仅利好于两国，那么同样的也对国际事务、对地区的稳定和平发展呢，带来了积极的影响。央视不断吹捧中俄关系，这次访问外界最关注，当然是习近平愿意帮普京到什么程度。尤其中国大陆是否军援，上周才传出1000把大陆制步枪以民用猎枪的名义送进俄罗斯。Overtly or covertly, because China does have a long track record of covert arms shipments.
over the last 30 years. 但明目张胆给武器，习近平似乎还是有顾忌。At the end of the day, it's not a truly no limits partnership. She only wants to help Russia as much as it helps China. Now, if Xi Jinping does end up speaking with Zelensky, that could help Beijing repair its relationship with Europe, which she does not want to align too closely with the U.S. on restrictions targeting China. So she really wants it both ways here, a relationship with Russia.And to be seen as this responsible global leader. 想要两面讨好，塑造和平使者的形象，但在乌克兰眼里，中国早就不中立。Китай не розділяє, на жаль, на сьогодні чітко, хто є агресор, хто є жертва агресії.Не буде достатньо об'єктивним. 不过对莫斯科的支持似乎刻意模糊不具体。专家分析，北京有盘算。Китай не будет связываться с Путиным просто потому, что слишком велик риск, что Путин проиграет, а Китай не хочет иметь дело с проигравцем. 因此，就算俄罗斯积极求救，习近平这趟访问能帮的恐怕有限。象征意义大于实际作用，毕竟中俄交好也是做给美国看。But I think that also by making a trip like this, China can signal that it could even do more to help Russia.And that if relations with the United States continue to deteriorate, they could do a lot more to enable Russia and help Russia in its war against Ukraine. President Xi is really making his priorities crystal clear here. And those priorities are not working with the United States and the West on trying to punish Russia for its unprovoked invasion of Ukraine.铁了心就要对抗美国。二月刚访台的众议员欧清杰认为习近平访俄是对台海再一次警讯。Taiwan crystallizes the threat from the Chinese Communist Party. And the United States, one, needs to continue to send arms to Taiwan as it prepares its strategy of defense in depth against the potential Chinese invasion. 不过就在习近平拜访前出现插曲。The International Criminal Court has issued two warrants of arrest in the Ukraine situation for Vladimir Putin,President of the Russian Federation. 国际刑事法院对普京本人下逮捕令，最重大控诉就是俄罗斯非法移送乌克兰儿童。案例破万，有受害者说，当时被骗进所谓的夏令营，费尽千辛万苦才逃出来。Они говорили, что мы вас здесь кормим, поем, даем воду, как бы тепло, уют.我对你不感恩。但更多例子是小朋友被领养，身份抹除，从此唱着俄罗斯国歌。During this process of adoption, parents can change all personal data, names, surnames, date of birth, and we think that some children were transferred to Russia without documents.虽然国际刑事法院发布逮捕令，但抓人需要成员国政府配合。想看到普京受审，短时间内几乎不可能。TVBS 新闻综合报道。好，继续来关注的是世界棒球经典赛，来看日本四强战将要对决墨西哥。那么总教练呢，立山英树派出了佐佐木朗希挂帅先发，山本优生接替在后，并表示有任何状况，全部投手都得压上去。其实日本队这次的投手战力很坚强，五场比赛只丢了11分，是参赛的20支球队当中最好的。而球员扛着夺冠的压力，阵中老大哥达比修尔就表示，希望球员放开身手，像杰克一样开心拿球，拿出实力，全力以赴就好。一球一球投出，球速快得吓人。从宫崎集训开始，日本武士队佐佐木朗希就不断提升自我状态，即将在四强战迎战强敌墨西哥。年仅21岁的佐佐木挂帅先发，日前接受 TVBS 专访表示，从加入武士队开始，为了重返荣耀，每天都全力做好自己的本分。僕が投げる試合も限られていると思うので、自分ができることはその自分投げた場面でこうゼロで抑えてとそういうことになってくると思うので。それぞれがこう自分のやるべきことに集中してこう自分の役割を全うできたら優勝できるんじゃないかなと思います。如同佐佐木所说的，日本武士队现在是具备冠军相的强力球队。摊开日本至今的成绩，打到四强前，一共五场比赛，仅仅丢了11分，其中9分则失，团队防御率 1.80， 是20支参赛球队当中成绩最好的。投手四本柱大谷翔平、达比修佑、山本优生都是名声响亮的大投手。
而最年轻的佐佐木朗希热身赛更飙出165公里速球，搭配直插球运用，佐佐木用实力让世界记住他的名字。そのためにはしないですけど、あの自分の一番いいコンディションを作れば、まあ、あの僕は160キロ投げるので、まあ、とにかくあの健康な状態で、まあ、かつこう自分の思うように体を動かせる状態に整えるためにこう練習をやってます。目前日媒推估，日本武士队投手规划四强战，佐佐木朗希先发，山本由伸在后。若晋级，将由达比修友、金永伸太来担纲。至于大谷翔平，推测八强先发完之后，就不再以投手大谷身份上场，改以打者翔平来帮助日本武士。总教练立山英树表示，球队状态正好，希望球员能放开身手，打好每一场比赛。チームの我々のチームのことっていうのは、まあ、全体的に本当に、みんなが調子よくて元気であるというふうにもう僕は信じていくだけなんで、ただその、相手が、まあ、分析し始めましたけど、なかなか、相手を知って戦うのがプロ野球なので、まあ、初戦からずっとやっぱり初めての相手っていうのは難しい戦いが続いているのは事実なんで、まあ、しっかりそこをやっていきたいと思います。もう本当にあの世界中の野球の愛する皆さんに喜んで見てもらえるようにしっかりやってくれるというふうに信じています。今年再来到四强战役，日本呢要对决的是墨西哥，虽然说整体战力日本的实力是被看好，但过去其实在日本队的一级赛事四强战战绩并不出色。虽然战绩实力看好，但日媒也点出过往数据隐忧，就是日本在一级赛事很不会打四强战，包含奥运、十二强和经典赛的一级赛事，四强战绩是3胜6败，经典赛过去四次是2胜2败，胜率都没有超过50%。日媒形容四强大关是鬼门关，只要能像2006年、2009年经典赛闯过，日本就有机会再登高峰。でもどうなんですかね、まあ、ああいう感じでっていうのはもちろん、まあ、アメリカはかけられている期待であったりそこまで自分たちがかけてきた時間っていうのは全く違うので、まあ、すぐにああいうふうにプレーするってのはもちろん難しいんですけど、まあ、方向性としてはすごく似ているかなっていうふうに思ってます。不管是先发投手或者是上来中继后援的投手们呢，基本上这次都蛮稳的，很少有放火的状况。那野手方面呢，真的是 Nuba 在攻守方面都起了非常好的带动效果，那他在日本队这个表现非常的成功，人气也飙升。到了四强赛的时候，因为他本身就是 MLB 的选手，所以他的重要性只会更增加而已。日本武士蓄势待发，四强战场场关键，能否重返世界第一荣耀，美国战场见真章。 TVBS 新闻追踪群林亚南、廖广斌、蓝云明综合报道。请支持 TVBS 国际 Plus 全新频道，让您扩大视野，掌握趋势，接轨全世界。恳请订阅，开启小铃铛。